杀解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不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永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昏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，牧人问，求佛施功，早晚成。放四大，莫把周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。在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增年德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根人不顾。空是直，口称平，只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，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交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唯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缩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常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不定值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有静坐野生家，去其安居时潇洒。觉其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势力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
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睥睨而陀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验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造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觉生违逆更无杂，存出醒湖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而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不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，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夺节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地中直，明明佛赐潮汐寺第一家业首传灯。28代西天记，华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而求俗。真不立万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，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无宝难调制。去甚远兮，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法罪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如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须真。不是三生
曾人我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经寻经论。温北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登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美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欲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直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既逢王善不能参，便欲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缩，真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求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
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照起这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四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王赐令即下生，说服能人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既是信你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翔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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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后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恩师，各位前贤大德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凯翔读得好棒哦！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。哦，简经理晚安了。谢谢丝瓜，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点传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了，晚安。
连前贤晚安。老师晚安。你又睡了，前贤晚安，连前贤晚安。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证，各位护领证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